他老说是要孩子，要孩子。我之前也怀过一次孕，就是在他父亲住院的时候怀孕了，但是当时不知道嘛，也陪他父亲做了一些，比较有辐射性的检查，然后也比较劳累。后来这孩子就查了是胎停育，不能要。他当时就请了一天假陪我去做了个手术，之后就什么都没有了。因为女人做这个手术的话，其实挺伤身体了，而且很多活都不能干嘛，还要我父母然后来照顾我，我觉得这也太不合适了吧。我不是工作原因嘛？现在你还在做这份工作现吗？在没有了，像我把那边工作辞掉了。哦，那不就哦，行了？对啊，我就说想着回来正好又可以照顾他，又可以照顾家里面嘛。啊，这不挺好吗？我以想前的着事儿就别他，提了呗。他回来了吧？起码多个人多双手，多多少少能帮我干点活。结果其实并不像我想象的那样，就是一甩手掌柜。我现在不仅要照顾家、上班，还要照顾他父母，还得照顾他。洗完澡，洗发水瓶子都能放在马桶盖上，不知道收。我这么辛苦，你让我怎么再要一个孩子？我哪有精力再要一个孩子呀？我问问啊，现在跟他父母住一起是吧？跟公是婆住的，一起是吧？是是。你要完孩子怎么打算呢？你说说规划。要完孩子还是跟父母住一起嘛？啊，然后呢？然后我来照顾嘛，照顾谁呀？照顾他，然孩后子呢？孩子我也来照顾。他说的都是挺可笑的。他父母，他妈妈眼睛看不到，爸身体又那样，他能照顾着他俩，我都已经谢天谢地了。他还来照顾我，根本就没指望。他们就是想让，就是我生完孩子，肯定就是我妈那边要照顾我嘛，然后又要帮我带孩子。他们年龄也不小了，我觉得他们这样挺辛苦的。当时跟他结婚的时候，我就挺犹豫的，因为这样的家庭肯定是我要付出更多嘛。我本来觉得就是，既然决定在一起了，很多问题都要一起去面对。但是他并没有要和我一起面对的意思，基本上都是我一个人面对。现在他又突发奇想了，想要一个孩子，最后还是给我和我家添麻烦。我觉得他这样下去，不做一些改变的话，这孩子我真的是没办法要。你们结婚多久？一年多吧。谈恋爱谈了多久？谈恋爱8年。你觉得你嫁给他的时候，你了解他吗？现在想想觉得没那么了解。后悔嫁给他吗？说不后悔肯定是假的。每次他这么伤你的心哈，你事后有没有跟他谈一谈？我跟他说的时候，他都也挺不耐烦的吧，然后也不想听我讲那么多。所以今天其实不是要不要孩子的问题，而是这个大男孩能不能长大的问题，是吧？是的。为啥现在在家里做甩手掌柜啊？可能是在外面惯了吧，因为家里面的心基本上没怎么操过。你媳妇儿对你好不？好。她说不要孩子咋办？毕竟咋说了，年龄都不小，都在这放着嘛。说不要肯定也想要，但是现在这个情况我也很头疼，其实。两位老人现在需要你们花很大的精力照顾吗？基本上不是花很大精力照顾，但是得需要有人在，因为不知道会发生什么紧急情况，得赶紧送医院，身边离不开人。所以挺难的啊。他总是想事情想了就挺简单了，有时候感觉他说要孩子这事就像小孩想要一个玩具一样。哎，我其实听你说啊，虽然你是声讨着在说，但是你说起这个男人的时候，还是充满了爱的。你对他感情是特深吗？毕竟在一起那么长时间了，然后我刚开始也异地，坚持了8年，我觉得这段感情我觉得挺不容易的，我很珍惜这段感情，我希望这个感情有一个非常好的结果。所以在你的规划里面是一个什么样的规划呢？其实女人吧，都要的其实挺简单的，我觉得家里的事情她能够为我分担一点儿，然后照顾她爸妈的也能分担一点儿，家里面做家务的时候可以一起做，而不是我一个人。其实你说女人要一个男人干嘛呀？就是希望他在很多时候陪着自己，能为自己遮风挡雨嘛。但是他不可以做到这些，我就觉得太伤心了。听懂了，听懂了，听懂啥呀？赵老师，好好给你分析分析吧。来吧，一起进入丘比特问卷。